咳嗽老不好，小心你得的不是感冒，而是这种病。咳嗽是日常生活中常见的症状，几乎我们每个人都经历过。多数情况下，咳嗽是人体的一种保护性反射，有助于清除呼吸道分泌物或异物，对疾病的恢复有益。有时候感冒了咳2天，有时候是天气干了咳几声，这些都是正常的生理反应。但你有没有遇到过这种情况？咳嗽一直不好，甚至吃止咳药、抗生素依然不见好转，明明没什么其他症状，但就是咳个不停。那这可能不是普通感冒或支气管炎，而是咳嗽变异性哮喘 （Cough Variant Asthma，CVA） 在作祟。它被称为隐匿的哮喘，是慢性咳嗽的常见元凶之一。很多人被它困扰了很久，却不知道原因。今天我们就来聊聊它到底是怎么回事，该怎么办。什么是咳嗽变异性哮喘？咳嗽变异性哮喘是哮喘的一种特殊类型，以慢性、刺激性干咳、夜间或凌晨明显为唯一或主要症状，缺乏典型哮喘的喘息、气促表现。它是慢性咳嗽的常见病因，易被误诊为支气管炎或咽炎。那么，咳嗽变异性哮喘都有哪些特点呢？咳嗽变异性哮喘都有哪些特点？1、咳嗽持续8周，常在夜间和或清晨发作或加重，以干咳为主。感冒、异味、冷空气、运动、灰尘及油烟等因素，容易诱发或加重咳嗽。2、无感染征象，或经较长时间抗生素治疗无效。3、抗哮喘药物治疗有效。4、排除其他原因引起的慢性咳嗽。5、支气管激发试验阳性或舒张试验阳性，或呼气风流量 Peak Expiratory Flow（PEF） 日平均变异率10%，连续监测1到2周。6、诱导痰使酸粒细胞水平升高，或呼出气一氧化氮 Fraction of Exhaled Nitric Oxide（FeNO） 检测水平升高。7、个人或1、2级亲属有特应性疾病史或过敏原检测阳性。如果你有上面说的这些情况，就可能是患上了咳嗽变异性哮喘。哪些常见原因导致了咳嗽变异性哮喘？1、室内变应原尘螨是最常见的诱发哮喘的主要原因，以污尘螨及粉尘螨最常见。污尘螨以人体及动物脱落的皮屑为食物，在床单、枕头、地毯、沙发和毛衣等处大量繁殖。尘螨生长的环境温度在22到26摄氏度之间，相对湿度大于55%，其繁殖季节以6到10月为最盛。加热、冷冻、高压蒸汽、紫外线照射等手段可以将其杀死。蟑螂的躯体、皮屑、粪便和虫卵均有较强的致敏性，并存在于空气中，吸入后可引起哮喘。宠物、猫狗等恒温动物的唾液、尿、粪便和皮屑等等，都是变应原重要的来源。真菌，比如霉菌和酵母菌，黑暗、潮湿、通气不良的环境最适宜它们生长。2、室外变应源，花粉，早春以树木花粉为主，比如法国梧桐、杨树、柳树、松树等；初夏以禾草花粉为主，比如黑蔓、狗尾草、杨木草。野草类花粉主要在夏末秋初大量释放，比如蒿草、草、狸草、豚草等。其中，蒿草是强致敏花粉，可引起较重症的季节性过敏性鼻炎及哮喘发作。真菌，比如焦链孢霉和分支孢属。3、冷空气，冷空气也是诱发咳嗽变异性哮喘的主要因素，尤其在换季或气温骤降时，更容易刺激气道，引发或加重咳嗽。4、食品添加剂，有些食物添加剂可导致气道高反应。5、感染因素病毒，比如呼吸道合胞病毒、鼻病毒，可损伤气道上皮，释放炎症介质，引起气道高反应。肺炎支原体或肺炎衣原体通过乙改介导 I 型变态反应，引发气道高反应性。6、吸烟草燃烧产生大量物质，比如可吸入粒子、多环碳氢化合物、一氧化碳、二氧化碳、一氧化氮、尼古丁等等。主动或被动吸烟均会刺激呼吸道黏膜，引起气道高反应。7、其他雾霾、油烟、驱蚊产品、异味等这些因素，同样可能是引发咳嗽的原因。咳嗽变异性哮喘有哪些危害？长期咳嗽会影响患者及其家人的睡眠、工作和生活质量。
儿童患者可能影响肺功能发育。有部分咳嗽变异性哮喘患者若不规范治疗，可能会发展为典型哮喘，出现喘息、呼吸困难等表现。如何预防或减轻发作？普通患者可通过以下措施预防或减轻咳嗽变异性哮喘的发作：一、规避诱因，减少刺激，远离过敏源、尘螨、花粉、宠物皮屑是常见诱因，患者应注意回避。建议定期清洁床上用品，使用防螨寝具或定期除螨。花粉季或雾霾天出门建议佩戴口罩，避免冷空气或干燥空气刺激。冬季外出戴围巾或口罩，避免直接吸入冷空气。在空调房内应注意加湿，湿度40%到60%为宜。烟草、油烟、驱蚊产品、异味等等这些会加重气道敏感，也应注意回避。二、加强呼吸道防护，清洗鼻腔，如有鼻塞、鼻痒症状或雾霾天、花粉季，出门回家后用生理盐水冲洗鼻腔，减少过敏源和病原体在呼吸道的残留。三、调节免疫力与情绪均衡饮食，补充维生素 D。缺乏维生素 D 的人，免疫系统也可能会受影响哦。适度锻炼，增强体质，运动前后充分热身。另外注意避免剧烈活动诱发咳嗽，保证睡眠充足，多户外活动，接触自然光线，这些也都有助于身体免疫状态和情绪稳定。冥想、深呼吸可以帮助缓解压力，焦虑情绪可能会影响身体免疫系统或加重气道高反应性。四、监测与管理，记录咳嗽日记，记录发作时间、环境和频率，有助于医生排查诱因以及调整治疗方案。规范用药，就诊后遵医嘱用药，复诊不可擅自停药。总的来说，对于那些长期咳嗽但没有明显感染症状且常规抗生素治疗无效的患者，如果怀疑自己或孩子可能患有咳嗽变异性哮喘，建议及时就医，明确诊断，并在专业医生的指导下进行规范治疗。早期诊断和早期治疗是十分重要的。